大家好，欢迎来到 GQ Focus， 我是制足 GQ 杂志的主编 Rocco 刘冲。每期的 GQ Focus， 我们都会邀请到不同领域的朋友来就当下最热门的话题聊一聊。那这期的热门话题呢，就是我们制足 GQ 刚刚推出的九月刊，关注年轻人的生活是我们制足 GQ 一贯的传统。而这次呢，我们将触角伸进了零零后的群体，拍摄了一组叫做 UP 的大片。但是关注年轻人的领域呢，仅仅拍摄几张照片是不够的，我觉得一种更有效的沟通方式呢，是和他们坐下来好好聊一聊。所以我们今天呢，就邀请到了其实是横跨了六零后到零零后不同代际的四位好朋友，跟我们聊天的主题呢，也是一旦聊起零零后就无法避开的一个话题，追星。今天呢，来到现场的嘉宾是四位又有熟悉的又有一些新的好朋友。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的老朋友了，著名的经济学家，也是我本人非常喜欢的一位朋友，薛兆丰教授。大家好。然后在他旁边的呢是月华少年的团长张俊一，他最近刚刚参演了一部大家都看过的电影《八佰》。大家好，我是张俊一。然后坐在中间的呢是 SNH48 的戴萌。 Hello， 大家好，我是 SNH48 戴萌。在我旁边的呢是新晋的知名的 B 站 UP 主，粉丝量超过了20万的著名的制足 GQ 的编辑金子。大家好，我是金子。好，我们今天正式进入我们的 GQ Focus。 我们各位嘉宾在成长的过程中有没有追星或者是崇拜偶像的经历呢？其实我最好奇的是薛老师，就是我不知道你对就是偶像你之前有没有崇拜过。我们那个时候好像还没有那么具备那么多的条件真的像今天那么追星，但是也会有的，也会听流行音乐也会追自己心目中的明星。我记得那时候听流行音乐是电台播的，电台播呢那个 DJ 呢是他要前面音乐的部分他要说话，以便呢怕人家录了那个录音去翻录，所以他前面要充满了说话的，所以呢我们用录音机要录他们的歌曲，所以呢就一听到那个开始那个引子就马上能判断是不是你要录的那首歌，然后飞快地奔去那个录音机那里等着那个 DJ 把最后那句话讲完，然后按下录音键。那时候算是一种追星吧，算吗？算已经很狂热了。那我们的金子来聊一下你的追星过程。哦，我们那个小的时候就是港台乐坛非常非常风起云涌的时候，我们小时候就是 SHE、 蔡依林和周杰伦，然后我们那个时候就会做一件事情，就是自己录专辑，就是那个时候我们用自己的复读机，它有一个录音的功能，找一个一般是英语听力磁带把它洗掉，然后这边我的童年怎么跟你的童年一样啊。对，然后就是我也是。后来呢我初中的时候就是初中的时候就进入了中二期，而中二期的时候我已经不满足于这种流行明星，他们已经不能满足我的精神需求，我当时就是开始读三国，我当时就是爱上了三国里的一个男人，就是叫周瑜，因为年轻有为而且长得又帅。你这个追星故事说完，我觉得我都还没到那个层次。就是我小时候，我也是可能跟金子老师差不多大，我记得是初中还是什么时候，已经有超级女生，就是选秀比赛，就是当时已经进入了那个短信投票的那个年代，就是已经开始，我作为一个可能追星的人，我作为一个粉丝，我可以去给我喜欢的歌手去投票的这样的一个时候了。当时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叫上我什么，我爸爸，我姐姐，然后我家里所有的人，我说我要给李宇春投票。俊一那边就是你有一些什么喜欢的偶像吗？我比较喜欢一些运动明星，比如说是足球明星，我对足球这方面就是还是比较感兴趣的。然后呢我比较喜欢的一个明星是内马尔，就是一个足球明星。然后呢我喜欢他是因为他的踢球方式就像是最开始就是人们这个踢足球的方式，但是因为时代就是慢慢的变，就是时代的慢慢的变，然后呢这个足球上面他在技战术方面他就是
提升了很多，但是呢却缺失了就是人们就是喜欢玩足球是因为它很好玩，它可以玩一些花式，而内马尔把这种东西带到了现在的比赛里面，所以我比较喜欢内马尔。你会就是更看重这个人的作品，还是因为一些其他的什么原因忽然粉上一个明星或者是一个各个领域的杰出的人物吧？其实我觉得就我来说，因为我没有办法去很直接的接触到他本人，不可能我走在马路上哎呦李宇春，不可能这样，只可能是通过一些他的作品啊，什么电视上的一些节目，可能他的一些音乐的作品，逐渐就是从他的作品过渡到他的人，这样现在很流行的一句话叫上升正主，就是会去干扰啊，去干涉他的生活，那我觉得很不理智。就是我是那种很理智的，算是比较路人粉吧，就是喜欢作品，然后他有作品我就关注他，支持他，给大家分享啊，他这个音乐，他这次出的歌很好听，这样就是比较理智一点的方式。我觉得追星喜欢他的作品，然后到喜欢他的人，喜欢他生活的细节，这一点是所有人追星都是一样的，这种好奇心是很难免的，只不过是在不同的时代技术有受限制，所以你能知道多少啊，那有区别而已。我读研究生的时候，我喜欢我们一帮同学都喜欢一位老教授，那位教授呢是曾经在亚洲做过外交官的，然后呢他有很多的著作，十几卷的著作，但是对于他在亚洲当外交官那段历史呢他就很少提。我们怎么追星呢？我们就说我们要挖他的料，我们要知道这个教授当年在亚洲做什么。结果呢我们有一个假期，就是约好一帮同学每天轮流开车，因为这样汽油费就可以平摊了，开车到另外一个州，到马里兰州的国家档案馆去调他的档案出来，然后分头去找，然后找到跟他有关的，他发的电文，他给家里写的信，我们把他复制下来，因为到那个时候所有的这些记录已经公开了，不是国家秘密了啊，我们都把它记录下来，厚厚的一叠把它复印下来。那么这种追星我觉得也一样啊，我们就年纪那么大了也会追，只不过是方式和方法不同而已。学术私生饭，学术追星。我自己其实跟大家可能不太一样一些，大家可能是因为作品喜欢上一个人。我比如说我自己的偶像是网球运动员德约科维奇。其实他在曾经在年轻一点的时候呢，他一直是被纳达尔和费德勒所压制的，他在球场上的表现未必是最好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呀，我看了纽约客上一篇文章，就是看到他是一个第三人，就是当整个网球界被费德勒和纳达尔两极统治的时候，他作为一个打破这个势力平衡的人进来，他又是来自于一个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网球强国塞尔维亚，他是作为一个弱小的挑战者进入这个网球领域的。我不知道哎，他当时打球可能也没有打得很好，但是我就是被这种精神感动，所以其实我觉得他在我这边而言的话也算得上是一个偶像，因为经常会有一些言论来说的话，成为一个偶像本身作品，偶像本身即作品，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聊你是因为这个作品圈粉，你是因为到底是他演的戏唱的歌圈粉，还是因为他这个人圈粉，是不是有一点也是没有那么的那个泾渭分明的，分不开的。所以我觉得四位今天在场的四位在各自的领域里其实也算得上是有被很多人喜欢的偶像了，所以我其实很好奇你们日常生活当中跟你们的粉丝，我们今天就统一称为粉丝吧，可能是支持喜欢我们的朋友们你们跟粉丝的互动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呢？首先从薛老师开始吧，因为薛老师自从参加了一些综艺节目之后，对，也好多人说超喜欢你的。对，但我没那么多人喜欢我吧，我想，所以我没有什么互动，我就没有什么互动。我以前做老师的时候跟那些学生粉丝有一些互动，我到今天也跟学生有定期的吃饭。以前当老师的时候是每个礼拜都会跟同学吃饭啊，会约七八个同学能够聊天，然后实际上呢是让他们也多了解一点我。其实我的目的是让我也更了解他们是怎么想的，然后我们谈话的内容就可以变成我上课的一部分内容，这样的上课就会更生动一点，因为问题来自于他们。我大概就这样。但是薛老师，我看您的那个课程在那个得到上销量最高的一个，因为我看你因为那个上面可以也支持粉丝在那个下面跟作者互动留言啊，对，那个留言是非常多的，我的整个课程300多讲吧，据他们统计是当课程结束的时候有7000万字的留言，那是非常多的。
而当然同时我现在也是定期还跟这些学员有定期的这个线下的聚会，这也是线下的聚会，对对对，是人是很少的，我们就是要保证人少，每个人都能够参与，能够聊天。那俊一呢，你跟粉丝的互动有一些什么有意思的行为吗？他们就像是我成长的见证者一样，但是呢就是他们有些时候会对我提一些要求，因为我是个小孩子嘛，他们会说就是要好好学习什么的，然后给我寄一些雅思的书啊等等像这样子的然后呢我也会去看，然后如果就是如果需要用到的话，我也会去做一些像上面的练习题所以说这就是我和我粉丝之间的这个到我了。其实我算是出道了8年的一个偶像，但是可能从我出道的时候，我是19岁加入 SNH48，然后也像刚刚俊一说，就是我还没有那么可能成熟的时候，就有很多粉丝就是在支持我，然后有一路陪着我一直走到今天，走了8年的，包括我粉丝结婚了我都知道，我粉丝结婚就粉丝和粉丝结婚我也知道，什么粉丝可能他上学，他本来在可能在这边上学，然后他出国了，他出国留学又回来了，然后他也就好像我们之间就是那种很就是离开了就要说一声的朋友一样的这种感觉，然后我这时候就会很感动，就是我觉得我们之间带给彼此那种感动就是很双向的吧，就是我能给到他们力量，他们也能给到我力量，这样的一个关系，偶像的意义之一嘛对，挺好的。很多时候喜欢一个明星啊，就觉得哎，你有我们这一群一小撮人喜欢就好了，那我喜欢你反而能彰显我就是品味不一样那随着他慢慢的越来越红之后，我自己有的时候会产生一种奇怪的感觉，我觉得我爱过的是曾经的那个你，当然你现在发展得很好我也很开心，但总会有一种情人还是老的好的感觉，我不知道你们对这个观念有没有一些什么看法。就很久之前我收到过一条私信，然后那私信就是说他，但是他很善良，他就说我希望你一直就这么小众就好了，这么小众的你刚好就配得上品味这么小众的我然后我说天哪你这恶毒就是我作为一个做内容的人，当然是希望我的内容能被越多的人看到越好，就是哪怕大家看到这个内容来有一些争议或者说不喜欢，那我也知道这个内容就是会让大家不喜欢，那我下次不做就好了。戴萌呢，你有碰到过这种越型的粉丝吗？其实挺多，就不能说他们是好或者坏吧，就是他们就是有些人就是他可能我喜欢你这个偶像，我希望我的宝藏被更多的人知道，但可能有些人他的想法是我希望我的宝藏永远只是我的宝藏。薛老师呢，因为其实我相信就是您是作为一个学术界的人，然后来参加了很多综艺节目，对，就是在学术界里你有收到过一些相对来说比较不理解的评论吗？有啊，我的同学我的学生就会说在他朋友圈里面或者见到我也会说，没想到就过去我们私下喜欢的薛老师忽然间就变成那么多人都知道了，然后以前是他们只有上我的课才能够听到我说的这些内容，那今天上得到我的课程都能够听到，然后看那个形象都被知道，而反而呢是我几乎现在很难再回去学校再上一个大的课堂。其实这也算是一种破圈吧，算是一种让自己的影响力可以影响到更多的人，然后不再是处在高高在上的一个讲台上，可以。对，我觉得是尝试不同的生活，因为我很早我就会想过，今天的人的生命比以前长很多，然后我们过去到50岁、60岁退休，我觉得太早了。我觉得50岁、40岁的时候，你就差不多要想你的第二份工作，你就要去好像高中生、大学生一样去想下一份工作是什么，让你的人生更有意思。那如果刚好有这个机会，我觉得非常非常好。我其实很好奇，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追星文化当中，如果我作为一个观众，我只看这个明星的作品，而不去购买他代言的产品，他上封面的杂志，这样的话，在你们这些年轻人当中，会认为是一个合格的粉丝吗？是我算是一个很路人的粉丝，就是我可能就是分那种路人，可能我知道他路好，我是一个有路人好感的人，就是我可能会去
因为看到他了，喜欢他，然后去多了解他一下，然后也就是像你刚刚说的，可能不去为他花随的钱啊，不去为他买他的东西，但是你会跟旁边的人说这个人很好，安利这个人，那你也就是他的粉丝。所以其实我感觉现在的追星应该是分两种，一种是叫硬核追星，一种叫佛系追星。我觉得戴萌应该是属于那种佛系追星。对，金子是属于哪一种？我作为一个时尚杂志的艺人，不对，我作为一个时尚杂志的编辑啊，说出了真心话。然后就是我在面对那些明星的时候，就比如说啊，我特别喜欢戴萌，但是我不想啊，我好喜欢你啊，这样就是很谢，这样就是很丢份儿。我变成啊，戴萌你来了，就是啊，我们做吧，我们开始工作吧。我觉得这是我的工作，这是我职业的一部分，所以我现在没有办法去特别狂热的去爱某一个偶像。所以他现在追星就主要靠装，不在乎的一种，装的不追。对，装不爱你，我装的。那薛老师呢？我记得那个 Woody Allen 曾经说过，他说他走到大街上的时候，觉得太多人，全世界都在喜欢他，但是他们竟然不看我的电影。我觉得这个感觉是挺真实的，因为很多人都会跟他说啊，我很喜欢你，或者但只不过是知道他的名气，他真的要人家去认真的看他几部电影，或者了解这电影内部的结构，他的美妙之处啊，这是分层的，这是少了很多人的。但我想每一个明星其实都是会这样。我经常点开一些偶像的微博吧，我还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很多缩写，说实话我是看不太懂，就是知道其中几个比较简单的真情实感啊，或者是真的啊，太强了这些，但是还有一些名字的缩写，有的时候我就觉得，哎，难道在微博上就不能好好打偶像的名字吗？好多就直接打那个首字母。有一个不成熟的猜测啊，是不是零零后喜欢用缩写啊？怎么说呢，我觉得就我周围的朋友，包括我的一些就是公司里的跟我同年龄的人，我觉得我们好像用这些东西不太多。那到底是谁在用？只有我们90后在用吧。不是，我是觉得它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刚才说的是小圈子的人寻求一个身份的认同感，身份的认同和一个小圈子。对，我在这个圈里，我有这身份认同。同样，我们发展出自己的语言。那我们当年还用过火星文，对，火星文，那都是你们看不懂，我就是最酷的，能看懂这个缩写的人才是我的兄弟姐妹。我觉得这是一种身份认同，大家年轻一代会在这种身份认同里面寻找到自己的安全感和就是一种快乐吧。我不知道，我这次就是因为我们这次9月刊拍摄的是我拍了14个00后，00后普遍给我的这种感觉，完全是颠覆我之前对00后的认知。所以作为一个00后的艺人，你会觉得自己的就是看90后或者80后，你会有一种感觉跟他们完全没有办法交流的感觉吗？我们只要在一个话题上，然后这个话题对双方来说都不是那么陌生，我们就可以进行讨论，我们就可以继续聊下去。我觉得这跟选材有关系，就是跟不同年龄段的人聊什么话题。你像我如果跟我爸妈聊游戏，他肯定听不懂，但是我如果跟爸妈聊就是我们以前发生中国历史，或者说中国历史，我们去讨论讨论三国，那我跟我爸聊，那我们肯定聊得起来。戴萌呢？我觉得现在的00后比起我小时候同样的年纪来说要厉害和成熟的多。就他们追星，他们自己坐飞机追星，就是怎么说，我以为是什么不让爸爸妈妈知道，他们现在那么小就知道去跟爸爸妈妈争取很多东西，去沟通去交流。像我小时候就是不听话，就是这样的，没有这么有效的沟通。所以我说就是时代在进步，就是网络时代给了就是小孩子很多可以学习的空间。但确实现在的孩子给我的感觉就是还和我们当年挺不一样的。我觉得我们90后可能反而是比较幼稚的那一群啊。是吧，金子？是的，戴萌。因为我觉得现在的很多年轻的粉丝，他们的消费能力也好，还是行动能力也好，都非常强。就比如说我也听说过，就是因为两个粉丝喜欢一个男偶像，就直接把男偶像的那个商务舱所有的票都买光。所以整个机舱里只有他们两个人跟一个男偶像，还有他经纪人。
他们的一个独处空间。所以因为他们的行动力这么大，你们就是身为偶像的话，是不是会想过哦，我身为偶像的这个位置，我需要负起一些什么样的责任？就是在我看来，就是就是追星的话不应该不理智，而且说对于，就像对我来说，如果说有粉丝他因为就是就是喜欢我或者怎么样，他把我就周边就我旁边的那些座位全都买了，这样反而会给我一个很大的压力，让我不知道怎么办，因为这个实在是太突然，而且是对我来说有一个冲击。所以说不管是对于这个粉丝这边也好，对于艺人这边也好，我觉得就是都是没什么好处的。我知道的零零后，他们追星有一些不同的故事。我自己家的小孩就是零零后，我们家小孩怎么追呢？他们说他们有一个治理沙漠的一个组织，一个协会，那么就想要找一些明星帮他推动他们的事业，所以呢他们看中的明星是罗永浩老师，他们就给罗永浩写信，他们告诉我了，但是我就看，我后来就问他回罗老师回了吗，他们说没回，我说要我帮忙吗，他们说不用，你我们继续争取。罗老师的影响力真的是无处不在啊，真的是。其实我还有一个问题，不是，就是从经济学角度上啊，我们80后70后追星其实没有怎么花过钱，但现在呢，真的就是你给这个偶像花多少钱成为了你对他的忠诚度和喜爱度的一个标志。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过去比如说买一首歌，就是在 QQ 音乐上或者网易音乐上买一首歌就是立刻购买就好了，他现在的字样都变了，就变成立刻支持。我看到就是立刻支持和立刻购买一下子把你的身份从一个消费者就变到了一个粉丝的一个心态。其实我觉得各种平台也是在非常非常认真的想要去赚粉丝的这样的一部分钱。我不知道从经济学上，就是薛老师有没有自己的一些观察，就是粉丝经济学。我觉得首先我们说我们都会追星，每个人都会追星，然后会跟他有一个身份的假设，比如说是妈妈粉、姐姐粉、什么粉，这种现象其实背后就是人的一个最基本的需要，就是他需要有人对话，因为每个人是总有他孤独的时候，而年轻人他刚刚长大，实际上是最孤独的时候，因为原来的父母他觉得忽然发现我再也不能够跟他们分享许多的话题了，父母所关心的不再是我特别关心的话题了，然后呢，他们对同学之间的这个认同就觉得非常非常重要，然后这时候偶像在他心目中是一个驻扎在那里的一个跟他对话的人，而这种过程是每个人都会有的，我们在做，在年纪再大的人，像我们今天我们在做一个重要的决定的时候，我们会设想我心目中的英雄，我的老师或者我的长辈，在遇到这样的关头，孔子他会怎么说，孟子他会怎么说，这时候他不就是你内心对话的一个人吗？所以这种追星这种现象本身是合理的，是有原因的，我们首先要看到这个，就先不要去批评他们。然后呢，至于钱该花到哪里，该看重什么东西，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我们说是一个思想的市场，你有人买这个，有人要这个，你不能指责那个提供的人，因为他毕竟买了，我们指责什么呢，我们指责为什么不会有更好的东西出现，这时候我们就会想，我们应该是不是给年轻人，他们会有更好的品味，更好的追求的方向，更有助于他们成长的那些整个完整的偶像的形象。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许多偶像，他其实也在做这样的事情，他不仅仅是漂亮，不仅仅是帅，不仅仅是唱歌唱得好，他同时也做其他的公益事业，他也非常积极非常努力，那么这些所有这些信息都会给到喜欢他们的那些粉丝，让那些粉丝觉得有一个非常正向的内心的朋友，那么这样的好的偶像多一点提供的话，那么那些没那么好的，他们就在这个比较当中就会慢慢的被轻视，好的呢就会被重视。我觉得这个过程呢，我觉得就是整个这个发展的过程，我觉得是应该去鼓励的，这才是解决问题的一个好的方向。所以俊一听薛老师说那么多，你们想过之后
可能想给出一个找到自己的核心优势在什么地方，这样子的话可以给粉丝一个更好的一个作品呢？核心方向是吗？我觉得因为我猜测一下，因为你演了那个八百，是不是以后可能想往就是演员的这条方向去发展？哦，这个方面的话，首先演八百这个事情是没有提前筹划好的，就是我演这个纯属是非常突然的一个就是机遇，所以说呢那会儿对演员这方面也没有太多的了解什么，就是拍完八百之后对演员有了个全新的认知，然后但是之后呢我觉得还是要看机会吧，机会到位了当然说我才有空我才有这个做选择的机会，不过我觉得还是要跟着自己的想法走，这是最重要的。在我看来戴萌有想过之后假设就是你单独发展了，你有没有想过自己往哪个方向更偏重一点？其实我现在来说还是因为马上要到我们这个毕业，就是所谓我们 SNH48 Group 一期生这个毕业的关口了，可能大家会觉得哦，你去掉这个 title 以后你就是会有很大的改变，但我觉得其实我生活上没有什么本质的改变，我还是按部就班的做我自己，去掉 title 了我还是我，不是说因为这个 title 我是变了一个人或怎么样，就是我去做好自己能做的事情，然后去多学习多充实自己吧。然后以后的道路还就跟俊一说一样，你要就是有机会的时候你要抓住机会，没机会的时候你就好好的怎么说提升自己。就是没有偶像包袱的话，我想的就是你们可能是比较随心所欲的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嘛。说到就是追星，其实真的已经渗入了我们现代人生活的方方面面嘛。那我们最后来聊一下，就是你的生活有没有因为追星而改变过？就像金子因为追周瑜想要去安徽给周瑜扫墓，其他方面的一些偶像带给你的改变，我觉得不管是有一些可能听上去有一些无语的，或者是有一些正面的，我们都可以聊一聊。我觉得我追星挺正面的，就是更爱学习了，更对学问更有兴趣了。年轻的时候听那些粤语流行歌曲，然后去写那些歌词，就听了以后听写那些歌词，我觉得对我的写作水平也有提高啊。金子，你有什么想法吗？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我是有偶像了，但是这个偶像他不是一个 idol 或者什么，我非常喜欢一家游戏公司，叫烛龙。这个游戏公司是2009年成立的，我从那个时候就开始喜欢他们，我喜欢到现在也十年了，对。然后我就会觉得他们是真的是有在激励我在内容创作上面去做一些东西，就是这个东西够不够新，我是不是在重复我自己，我有没有能够做出和之前的我完全不一样的东西，这的确是对我的一个激励吧。戴萌呢？我就是因为追星，就是觉得他们站在舞台上那种样子让我觉得哇，怎么在台下很普通的那种女孩子，然后站上台怎么一下子感觉人都变了，就是可以，就是我会为他们流泪，我会为他们就是心跳加速，就是有这种感觉。然后当时也是很偶然的一个机会，我就加入了我们现在这个团，算是挺冲动的一个决定吧，但是我又坚持了很久，让我找到了我真正喜欢的东西，然后让我知道了我想要为我喜欢的东西我能付出很多。因为我是刚才听到戴萌讲的，我特别有感触，就是我最近在面试一些新人，我看到很多新人递的简历上来，他如果在简历当中写他之前有过非常系统非常多的追星经历，其实我是会给他加分的。就像你有的时候在你刚才在说嘛，你就头脑一热就签了这个合约，可能他有冲动的部分，但在我来看来就是一个更做事更果敢，或者是更有担当的一种特质。尤其是如果他在简历上写自己曾经比如说担任过站姐或者头号站姐，我甚至会觉得他的组织能力，他做物料的能力，他的新媒体宣发能力，我都会对他另眼相看。他可能觉得这是展示自己某方面能力的一个自我介绍，这很有意思。我觉得是。对，俊一呢？说到追星这方面，我没有就是太明确的去说，就是哪一个人我非常的喜欢，我就要拿他作为目标。我比方说我在学习方面，我直接就说，就是我们年级有一个人，他学习成绩特别好，我把他先视为偶像，然后呢，我直接就把他抄了，
然后呢再换下一个，就是偶像是用来超越的，在我看来就是一步一步的，就像他们就是阶梯，然后我是把他们视为目标，他们比我高一阶，那我就踩着他再上去，我要比他更厉害。他把学习当作最新的一部分。嗯，我会觉得君有一种超乎我想象的成熟和一种非常看透一切的感觉。其实今天非常开心跟几位朋友能进行如此有趣有深度的一些关于追星的聊天，但是撇开追星这个话题，我更看重的其实是我们算是四个不同代际之间的一些思想的交锋和碰撞。那在本次 GQ Focus 的结尾处呢，我特别好奇啊，因为我今天通过这次对谈，我对于每一个代际都有了一些颠覆性的认知。我想问问各位，先从薛老师开始吧。好啊。啊，你有没有就是因为这次对谈对某一个代际产生了一些全新的认知呢？有啊，我觉得过去听到追星这两个词好像总有点负面，好像有点不务正业，但今天我特别印象深刻的就 Rocco 你讲的故事，我觉得很多人的追星其实也是这样，他想要在明星的身上找到一点鼓励他自己的地方，能够把他当作自己的朋友，在自己的成长路上陪伴自己一段时间，给自己加油，我觉得这是很多人真正的追星的故事。俊一呢？我觉得在这里我最大的收获呢，就是对80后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因为呢，就是因为我的爸妈也是80后，所以说呢，他们平常呢就会跟我就是聊一些很古板的东西，然后呢让我觉得80后是不是会很无聊，就是可能不太懂就是我们00后之间的一些话题啊什么的。但是今天呢见到各位，我就发现其实80后也懂很多，就是我们平常也讨论的话题，然后呢，让我也就是对80后有一个全新的认识。说不定你就是敞开心扉跟你80后的爸妈聊很多话题，也许你会发现一个新世界，也不一定。嗯，对，嗯，戴萌呢？我其实今天经过我们这个怎么说一番讨论，我发现我对薛老师这个整个人有了，因为我之前只通过一些节目知道，就我看了很多你的那个，来之前还看了一些你的 cut， 就是集锦，我就，但是我没想到薛老师也是那种就会追星哦。听了您的这个故事之后，我就觉得不管是我们哪一个年代的，就是追星啊，就是本质是一样的，其实本质都是因为出于喜欢，然后就是挺打动我的这个故事，然后你的书我要去买。好，谢谢谢谢。就我刚才也说了，就是我真的觉得俊一今天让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惊讶，因为俊一是16岁对吧？对，我真的当时聊天的时候，我一直在回想我自己16岁的样子。我16岁当年好像是该上高一还没上，反正就大概就那个年纪。然后就那个时候，我觉得我自己如果要考一下年级第一，我就特别高兴，我就全小区我都知道。但是就是，君就是给我感觉非常谦逊，对80后也有一个新的认知，就是80后孩子都这么大了。我也是因为这个东西，就是确实觉得自己应该加油努力了。其实我最后我想说一下，就是追星本身是一件，应该是一件很开心幸福的事情，也是很多年轻人努力生活努力工作的一个动力。很多时候追星会让你的生活幸福指数都会比别人高一点，可能仅仅是因为你的偶像发了一张他今天的自拍图或者街拍图，都会让你这都会成为你高兴一天的理由。所以谢谢四位嘉宾今天的到来，给我们带来了如此精彩的分享，也感谢各位网友对 GQ Focus 的关注，同时我们还要谢谢潮酒店对本次 GQ Focus 的场地支持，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下一次 GQ Focus 的精彩内容，谢谢大家。